3月有风，4月有雨，5月芳菲尽，夏已至。此时阳气正旺，草木舒展。如果常感心烦气躁，皮肤状态不稳定，还容易睡不着，一定不要焦虑，这是身体正在适应季节的变迁。古人讲究顺时而养，顺季而食。此时的玫瑰花是最懂女人的花。本草中也记载，玫瑰纯露，气香而味淡，能和血平肝，宽胸散郁。玫瑰花露也叫做可以喝的香水。每次取2朵玫瑰花瓣，用90度热水冲泡，泡好后还可以再加几粒桑葚干。长期坚持，脸色会像茶色一样清澈又透亮。山东平阴有中国玫瑰之乡的美称，平阴玫瑰花冠更大，花青素和玫瑰精油含量更丰富。南岐山的玫瑰花更是使用泉水浇灌，由人工凌晨4点带露采摘，无论是送朋友还是自己喝都非常合适。点击链接，养出干净好气色。